鲜核桃50克。那也是一个。鲜核桃，你看这咳嗽多，这个不用咳嗽，这是昨天我们1点多上杯子，然后他就喝一路。哎，可现在真的脑瓜都是晕。治风方8克，一定高成分，在自己家。自己拿擀面杖混混，里面有一个那个冲的。有问一下王鑫，你那个实在不行，回家拿打汁儿的那个，别搁汁儿，就拿把这搁着，把蜂巢给搁，嚓，它这一打也能打出来。他有王鑫的那个。我问一下再说。我看我咳嗽曾经有，但不说是遗传性，我妈就可能咳嗽。喂，小周。你这个蜂方能不能搞成粉？能。细粉啊？细粉，特别细的粉，直接打粉过来的。8克蜂方粉啊，一天早上4克，下午4克。怎么用法？你给你这个老乡交代一下啊。他这个顽固性咳嗽，把这顽固性咳嗽再拿这个啊。我再给你治啊，好吧？谢谢。